前几天在留言里看到一段对话，最近我家宝宝经常便秘，每次便便都很辛苦，心疼死我了。宝妈，可以用点开塞露或肥皂条，我家宝宝便秘一用就好，效果很不错。看到这样的情况，我特别焦急，因为经常用开塞露、肥皂条来排便，会引起宝宝肠胃功能的混乱，形成依赖性，更加影响宝宝以后自行排便。宝宝便秘就用开塞露，吃还不是爱，妈妈们一定要注意。西葫芦泥参考月龄六米加八米加，平时在饮食上多注意肠道调节就变得尤为重要。今天我给妈妈们推荐的西葫芦，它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能促进宝宝肠胃蠕动，缓解便秘。另外，西葫芦的含水量高达 90%， 能够起到软化便便的作用，更加有效的缓解和预防便秘，给宝宝的肠道做做运动，消化好，吃得香，长得壮。第一种做法，六米加零，准备食材：西葫芦150克，一西葫芦去皮切段，两起锅烧水，水开后放入西葫芦块煮至熟透。三西葫芦去瓤，西葫芦瓤有很多白色小籽，不易消化，给宝宝吃的话建议去掉。四西葫芦切小块，五冷却至常温后，将西葫芦块倒入辅食机内，再倒入70毫升温开水。六搅打成泥，搅打至细腻无颗粒，适合六个月以上宝宝吃哦。妈妈们注意哦，如果只是给宝宝做西葫芦泥的话，取三分之一就可以啦。第二种做法，八米加，准备食材：中筋面粉50克，西葫芦泥50克。一将西葫芦泥倒入中筋面粉中。二搅拌均匀至粘稠，慢慢滑落状态。三装入裱花袋，剪小口。妈妈们注意哦，剪的口子越小，面线就越细，反之则越粗。四起锅烧水，水开后转中小火，距水面20厘米处，用画圈的方式挤入面糊。画圈挤入可以防止面线结坨堆在一起。五倒入超熟的胡萝卜丁，宝妈可以根据宝宝的口味加一些其他食材，营养更丰富哦。六再煮三分钟就可以了。七很寻常简单的做法，口感和营养却不一般，鲜甜中带来一丝丝的暖意，营养丰富，不腻不燥，根本停不下来，连糖都不想放过，就是这么的恰到好处。添加要领，宝妈买西葫芦的时候尽量选择新鲜的，用指甲稍微掐一下西葫芦表面，有水要流出，说明很新鲜。如果发干，或者用手捏时感觉有些软了，说明已经老了。宝宝初次添加西葫芦时，一定要单独添加，观察三天左右，确认不过敏后，才可以再次添加哦。黄妈说，宝宝便秘的原因有很多，像喂养过于精细，膳食纤维摄入不足，以水量未达标，缺乏运动，过量补钙等等，都能导致宝宝排便困难。妈妈们除了给宝宝补充水分，多运动，多吃水分含量高的蔬菜水果之外，还可以给宝宝多补充一些薯类、南瓜等膳食纤维丰富的粗粮，让宝宝不再受便秘之苦。夏天宝宝更容易便秘，我们要在饮食上做好预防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